结婚以后我才知道，我的婆婆是个远近闻名的泼妇，我可太高兴了，因为我妈也曾泼霸一方，我要是没个对手，这一身的真传手艺可就要白瞎了。听说我和黑马结婚以后，同事们都露出了一种尬笑的神情，不会是那个工作了几年跑去读了研究生回来，现在在市一中当老师的那个黑马吧？我点头称是。他这个姓，他这个名，估计全国也找不出来几个。我曾经还因为他这个名字取笑过他，只不过现在我笑不出来，因为大家的表情实在是太奇怪了。有什么问题吗？我忍不住问。没有，他能有什么问题？心直口快的刘姐说，有问题的是他妈，说了一句就已经有同事阻止他。这些事当着小江说不合适。我叫江小鱼，刚刚通过公务员考试到了这个单位。读研期间我和黑马就领了结婚证，毕业后他回老家这边工作，我也就考公跟着他过来了。至于我那婆婆，我也就刚到的时候匆匆的见了一面，没有太多的接触。同事的话已经勾起了我的好奇心，我催促着刘姐快点说。你看人家正主都不在意呢。刘姐对了那人一句，开始给我普及我那婆婆的光辉事迹。这一说不要紧，一开始就是刘姐一个人说，后来大家一窝蜂的都加入了进来，再后来甚至其他办公室的人也过来凑热闹，大家你一言我一语，我也算听了个明白。我那个婆婆是个厉害角色，说白了就是泼妇，极品泼妇，见谁打谁的那种，对婆婆闹小姑，左邻右舍小商小贩，就没有她不下手的。因为实在是太厉害，导致她儿子也就是我老公一直也找不到对象，只要是介绍对象一听是姓黑的，都要问一句，不会是马大婶家的那个黑马吧？得到肯定答复以后，那一定就是避之唯恐不及。你可饶了我吧，啥人家的闺女会嫁他们家呀？那还不得让那个马大婶生吞活剥了。我认真的听他们说着，手掌不知不觉的摩挲起来。大家以为我害怕了，说的正热闹的氛围突然一下子冷了起来。我诧异，继续啊，怎么不说了？你不害怕？刘姐疑惑的问我。我这叫知己知彼，总要先有点心理准备吧。听说我这么说，大家便也没了顾虑。我越听越兴奋，这简直就是棋逢对手啊。我也活了快30年，除了我妈，我还没见过这么能撒泼这么能耍赖的人呢。这么难得的人，我可一定要见识一番，否则怎么对得起我自小熏陶得到的真传。在周末到来之前，黑马就提前给我打好了预防针。我妈那个人可能有点难缠，到时候她如果有什么过分的，你就往我身上推，不管是啥你不要受委屈。那如果我忍不住和她吵起来呢？黑马有点难以置信，毕竟以前我在她面前都是一副知性女子的形象。我劝你还是不要和她吵为好，不是我护着我妈，是我怕你吵不过她，有你这句话就成。到了周末，我刚和黑马踏进了他们小区，一路上就有各种各样的目光朝我射过来，有探究的，有疑惑的，还有愤恨的，但更多的是惋惜的和看热闹不嫌事大的，更有那心直口快的大妈当着黑马的面摇头叹气，多好的姑娘啊，落到这样的人家真是可惜了可惜了。还有那调皮的半大小子对着我喊，你可快跑吧，小心那老巫婆吃了你。黑马紧闭着嘴唇一言不发。你不生气，他咬了咬牙，生气也没办法，我妈确实很多事都做得不对，虽然她的本性并不坏。说完他又急急忙忙地补充，但是你放心，我一定会保护你，我保证。到了黑马的家，那是一套挺大的房子，黑马的奶奶也和他们住在一起，因为知道我要来，黑马的小姑也都过来凑热闹。还好我给每个人都准备了礼物，接礼物的时候大家都客客气气的道谢，只有我婆婆面色不愉，买这么多东西要花多少钱啊，以后你们过日子钱还是要省着一些，说实话买这些东西确实花了我不少钱，所以这话实际上是有点说到我心坎里的。但是还没等我说话，黑马的奶奶就抢在我前面，孩子给你买东西你高高兴兴的收着就行了，就算不合你心意那也是孩子的一片孝心，你在这里阴阳怪气给谁看？小姑也跟着附和，就是人家小江有工作能挣钱，想怎么花也不该你这个婆婆插手。我婆婆叔的一下站起来插着腰就开队，我让她省钱有错吗？你们一老一小有这精气神挑拨离间，不如快点给新媳妇预备红包去。说着她从衣兜里掏出一个鼓囊囊的大红包拍在我手里，拿着。说完他就气势汹汹地盯着奶奶和小姑，我被这架势弄得有点摸不着头脑，只好求助似的看着黑马，他冲我微微点头示意我可以收下。我朝婆婆道了谢，大方地收起来。奶奶和小姑被盯得不自在，也都拿出了红包，甭想看我们笑话，我们早就准备好了。我捏了捏那红包的厚度，心里已经有了底。随后婆婆去厨房做饭，我和大家一起在客厅看电视。奶奶看着我悄悄地挪了过来，神秘兮兮地和我说话，即使我俩中间还隔着一个黑马。你婆婆那个人小心眼，刚才给你红包你怎么还真就收了？她现在肯定已经生你的气了，你快去帮她做饭，争取表现好一点，要不然将来有你的苦头吃。本来关于做不做饭洗不洗碗的这个问题我是纠结了很久的，我妈告诉我在婆家要勤快，能做的要抢着做，这样才会给人留下一个好印象。可是我在网上看到大家的态度都是第一次登门不能太积极，
否则容易被人拿捏。正在我犹豫的时候，黑马缓缓地将伏在他腿上的奶奶推开，转头冲着他小姑说，小鱼不会做饭，小姑去帮我妈吧，你小姑来了就是客，哪能让她做饭，还是我去吧。80多岁的奶奶一听要让自己心尖上的老闺女做饭，挣扎着要站起来。我一看这也不行啊，再这么下去就要打起来了，还是我去吧。即使不愿意，我也就这么进了厨房，进了厨房也就进了战场。我都已经想好了，如果让我做饭，我就一定会不小心的摔几个盘子，碎几个碗，炒菜也是火大了糊锅，火小了加生，再加上一点点不要钱的调料，我就不信他们能笑纳我这一顿杰作。反正我做了，做不好那也不能怪我。见我进去，婆婆只看我一眼，就直接把脸拉得老长，你进来干什么？出去。她口气不愉，以为这样的气势就能吓到我了，也不打听打听我是在什么环境下长大的，这点场面对于我来说真是不够看。我也不客气，直接一针见血，我不来奶奶就要来了，我看她老人家呀可不好惹，就刚才那架势，傻子都能看出来他们婆媳两个矛盾不小，中间再加上一个挑事的小姑子和一个闷嘴葫芦一样的老爷子，想必我婆婆这日子也不好过。所谓多年的媳妇熬成婆，我几乎已经可以想象我以后会面临什么样的日子。可是思来想去，我怎么越想越兴奋呢？这可不好，得收着点儿。婆婆不说话了，重重的把茄子往水盆里一摔，溅得水花满地。客厅里立刻传来了奶奶的喊声，干啥呢干啥呢，做饭要拆家吗？婆婆也不受着，立刻就回嘴，不做饭就别避避，等着吃的还这么多事儿，火不烧到我身上我是不管的，他们两个爱怎么掐那是他们的事儿，我看热闹就好。正好手边有一把还没择的豆角，我准备一边择豆角一边看戏。婆婆看见了冲过来一把夺去，让你干了吗？长辈不发话你就自己做主，你家里怎么教育你的，就在那坐着啥都不用你干。我本来已经冲到嘴边的话被他硬生生的堵了回去，都说啥都不用我干了，这时候我和他较真，是不是有点给自己挖坑的感觉？于是我非常乖巧的闭了嘴，维持住了我一贯的淑女形象。在他做饭的2个小时里，奶奶拄着拐杖过来溜达了5次，不是看见我玩手机，就是坐在那里发呆。看着忙前忙后的婆婆，她用拐杖指着骂，活该你受累的命，有福你都不会享。我试图和婆婆说话，她也没好气的搭理我。好不容易熬到了吃饭，一大家子坐在桌边等着，我要帮着端菜，婆婆爆炸似的嗓音喊过来黑马，一边说着干啥呢，端菜都不知道就会吃吗，长那么个大个子有啥用，一边又将我扒拉到一旁，这用不着你，等着吃去吧。菜一上桌我就发现了问题，奶奶面前的菜和我们的不一样，虽然是同样的食材，但是她的明显的比我们的要软烂许多，可是她嘴里吃着还不忘挑刺儿，什么这个咸了那个淡了，西红柿的皮没去干净，豆角的线没扒利索。婆婆一点不客气，一句话直接扔过去，吃饭都堵不住你的嘴。小姑看不过要说话，被婆婆一记眼刀吓退，你信不信我把你轰出去，这话一出小姑立马蔫了，连奶奶也只动了动嘴唇，最终也没说什么。我这么一琢磨，这是有利在先呐，我这个婆婆果然厉害，有意思。吃完饭，黑马在婆婆的示意下去洗碗，这下可不得了了，奶奶和小姑都不干了，哪有让大男人做家务的道理。我微勾着嘴角看着黑马，毕业以前我们租房的时候，他可是洗衣做饭各种家务都手到擒来，他叮叮当当地收拾着碗筷，我假意上前伸手，我来洗吧，其实我心里想的是，如果真敢让我洗，那我就真敢摔，谁怕谁啊，这年头人不要脸天下无敌。结果事实证明完全就是我想多了，我的手还没伸到黑马那边就已经被我婆婆拦下了，谁的儿子谁管，我让我儿子干什么你管不着，婆婆的枪口自始至终对准的都是奶奶，这让奶奶有点接受不了了。她颤颤巍巍地站起来，气得胸口上下起伏，你都已经有儿媳妇了还总跟我对着干做什么，我有儿媳妇了怎么了，我有儿媳妇就一定要像你一样把自己在婆婆那里受的气统统的撒在儿媳妇身上吗，我可没有你那么下三滥。啪，厨房里摔了一只碗，黑马满手泡沫，两只手尴尬的不知道往哪里放，手滑了，你们继续。婆婆瞪了她一眼继续说，别以为我不知道，今天我如果让小鱼干活，那用不了明天全小区都知道我使唤新媳妇，就你那点小把戏我还能不知道，别白费劲了没用。事后我问黑马为什么他妈妈和奶奶吵架的时候他不拦着，他说拦也没用，多少年吵习惯了，不搭理他们，他们一会儿就会好，如果他或者他爸插手，那挨骂的就只会是他们爷俩，我不理解，所以你们两个就一直当哑巴。黑马点头，似乎并没有觉得这有什么问题。那如果我和你妈或者你奶奶发生矛盾呢，那我肯定向着你呀，可是打脸来得太快，让人猝不及防，只不过和我发生矛盾的并不是我设想中的那两个人，而正是黑马本人。因为我们的婚房还在装修，再加上我们并不富裕的钱包，为了省房租，我们只能暂时先和黑马的父母住在一起。一回到家，我就发现黑马好像变了个人一样，就好像
变成了残废。她不再会自己洗衣服，不会做家务，更不要说下厨做饭烧菜，甚至每天要穿的衣服都要我提前给她搭配好。终于我忍不住了，和她吵了起来。她不是个固执己见的人，所以听了我的苦水，她也感觉到了不对劲。为什么我一回到家里就忘记了咱们本来生活的样子，就好像我就应该被人照顾一样。我纠正他，你那不是被人照顾，是被人伺候，有什么区别吗？区别大了。我深吸一口气，平复了一下心情。照顾是你不会做的事，我来帮你做，伺候是你本来就可以自己做的事，却非要别人替你做。黑马沉默了，他可能从来也没想过这个问题，只是沉默也不过一刻。我就发现黑马奶奶不知道啥时候站在了门口，正目光凌厉地看着我。我心中警铃大作，伺候男人本来就是女人的本分，他开口冷得像冰，既然到了我们黑家，就要守我们黑家的规矩。我问他啥规矩，他拿着拐棍，就像当初指着我婆婆那样指着我。你妈没教过你吗？女人就要相夫教子，照顾好家里才是头等大事。虽然说你有工作，但你也得明白，你先是黑家的媳妇，后才是你自己。连个男人你都伺候不好，你还能干个啥？说着话的时候，黑马就默默地在我身后玩手机。我看了他一眼，他无动于衷。不说话是吧？那就不要怪我不客气。我笑着扶老太太到客厅里坐下，她还不忘趾高气扬地说教，这才对，当媳妇的就该有个媳妇的样子。我笑着称是。等她坐好了，坐稳了，确定不会栽下来的时候，我开始输出了。你说没错，我可能真就是什么都干不好，但是也比你连人话都不会说强。我江小鱼首先是我自己，其次才是我爸妈的女儿，是我老公的妻子，是我孩子的母亲。但是没有一条可以证明我和黑马结婚以后就变成了他的保姆。也许你以前就是这么要求我婆婆，那我管不着，但是你现在这么要求我，对不起，我不吃你那套。本来以为婆家第一仗毫无疑问是和婆婆打，可没想到却是和婆婆的婆婆。这下我可是捅了马蜂窝。本来一天一天也不说话的黑马他爸第一个站出来不干了，你这孩子怎么和长辈说话呢？黑马也不玩手机了，巴巴的跑过来指责我，你怎么好的不学精学坏的，你这一套一套的跟谁学的？我一声冷笑，我跟谁学的？跟我妈学的。话音刚落，我那正忙活着的婆婆也放下手里的活计跑了过来。没错，闺女就是跟妈学的，吵架这块妈有经验。我想了想，这里头好像有那么一点点误会，不过这不重要，因为我婆婆已经接过了我的接力棒，开始了对那爷俩的轰炸。平时我和老太太打得鸡飞狗跳，怎么不见你们两个说话呢？怎么人家小鱼刚说几句你们就跑过来多嘴了，嫌你们长嘴了呀？那该说的时候咋不说呢？说着他又指着黑马爸爸，我刚嫁到你们家的时候你妈就用这一套说我，现在又拿这一套说小鱼，你们一家人的心就和你们的姓一样都是黑的。中途老太太插了一句，祖祖辈辈都是这么过来的，谁家的婆婆不威风，谁家的媳妇不受气。我婆婆瞥了她一眼，语气轻蔑，你知道为什么人类在进步吗？就是因为一代一代的年轻人不再听老顽固的话，你自己被欺负了半辈子，心里不平衡就来欺负我，现在又看着小鱼不顺眼，又要用你那老一套要求他，我被你欺负了那么多年才明白自己不应该逆来顺受，现在小鱼当我的儿媳妇，那我就要让她一开始就知道这些封建糟粕就应该趁早踩碎了扔马桶里冲掉，省得让她祸害人间。这下我算是看明白了，马大神也并不一开始就是泼妇，只不过被生活折磨的不得不泼罢了。黑马父子都不说话了，老太太因为稳稳当当地坐在沙发上，除了气得有点气息不稳，看起来也没有什么大碍。我悄悄地问婆婆，不会气出什么毛病来吧？她看都没看一眼，直接告诉我不会，天天这样吵她练出来了。经此一事，我和婆婆的关系突飞猛进，黑马带毕业班，不是早自习就是晚自习，天天的也不见个人，倒是我和婆婆接触的时间比和她接触的还多。我和婆婆一起上街，我发现她这个人对金钱有着不一般的执着，只要是上街买菜，她必带上一瓶矿泉水，挑好了菜称之前一定要先用矿泉水试一下人家的称准不准，这要是准的还好，如果真让她发现了谁家的称不准，那这家商贩可就要倒霉了。她这样做的后果就是满菜场的人一看到马大婶到场就开始紧张，倒也不一定是称有问题，还有可能是怕我婆婆砍价。和她出去的次数多了，我发现她这个人实在是太能砍价，甚至可以说是有点不要脸的意思。30块钱一斤的排骨他给人出28，51斤的虾他给人出45，就连买蔬菜都要顺人家2根香菜一颗大葱。不同意那就搬个小板凳坐在那里和人唠。据说最长的一次他和卖货的整整的耗了2个小时，如果不是快要赶不上做晚饭，他还没打算完。自那以后商贩们都学乖了，反正他一个人也买不了多少，少挣一点就少挣一点吧，总比因为他一个人耽误了别的买卖强。我问他为什么要这样，他说习惯了也当个发泄。当初他年轻的时候，老太太对他的要求可以说是苛刻至极，每天多少的菜钱都有数，一分钱也不多给，要买什么菜买多少也都必须照做，如果有哪里做得让人不满意了，
搞不好还要被黑马爸爸拳脚相加，这就导致他每次买菜都必须精打细算。后来发现精打细算也不管用的时候，他学会了和人砍价，结果意外地发现和人砍价拌嘴的这个过程居然让他特别减压，和别人斗完嘴以后整个人都显得特别轻松，慢慢的他就把这当成了一种发泄。我问他，既然都已经过得这么辛苦了，为什么不离婚？他告诉我，过去那时候哪有什么离婚的，尤其是乡下，离婚是会被人看不起的。他不知道，所以压根儿也没动过离婚的念头。后来搬到了城里，才知道原来城里的婆婆不都和她的婆婆一样，她才开始有了反抗的意识。直到那一次，她又一次被男人打，火气上来，直接抄起一把菜刀，追了男人三条街。最后实在跑不动了，菜刀一扔，擦着男人大腿过去，把裤子削了一个大口子。我那时候就想宰了他，大不了我给他赔命。可是自那以后，他就再也不敢和我动手了。我和他妈吵架，他屁都不放一个。当晚我决定请婆婆吃饭，他有些犹豫，家里还有俩人等着吃饭呢。我嗤笑一声，他们没手没脚吗？你不做饭，他们还要饿死不成？他笑了，眼里带着兴奋的光。我人缘不好，平常连个一块说话的人都没有，言下之意就是他并不是不想出去放松一下，而是一个人去了也没意思。以后我陪你，吃完饭我又带他去买了几件衣服，他身上的衣服一看就是几年前的老样子。回到家的时候已经八点多，老太太母子俩就坐在客厅等我们。我们前脚刚进门，他后脚就机关枪一样的开始向我们扫射。你还知道回来呀？几点了？你看看表，快九点了。你不知道家里还有两个人张着嘴等着吃饭呢，你就不能按时按点的回来，把饭做好了摆在桌子上？我们都要饿死了。你总是嫌我挑你毛病，你要是都做好了，我不就不挑你毛病了吗？还有小江，他突然把话头指向了我，年纪轻轻的，怎么也一点不懂事，一天到晚总往外跑什么？你男人不在家，你就不能好好的在家里待着？跑外面去也什么？我们家怎么这么倒霉，娶了你们两个这样的玩意儿，真是倒了八辈子霉。婆婆已经气得双手微微发抖，我轻轻地按住她，示意她没事。等老太太说完，我已经换好了鞋，挂好了大衣。你说完了吗？我平静的语气与她气急败坏的架势截然相反，这样巨大的反差倒是让气氛一下子冷静下来。你要是说完了，就换我来说。首先，你们吃不吃饭和我们有什么关系？嘴长在你们自己身上，那饭是要放在嘴里吃的，难不成我吃了饭你就不饿了？老太太张嘴要反驳，可我比她还快。别说让我妈回来做饭的话，你不会做饭啊？那在我妈嫁过来之前你都吃什么呀？喝西北风还是吃屎啊？还有我是和黑马结婚，我出去吃饭逛街连黑马都没说什么，你管得着吗？我前半辈子是吃你一口饭还是喝你一口水了？你家是住海边吗？管得怎么这么宽呢？你能不能少说几句？真是开了眼了，我那个一向不插言的老公公说话了。你怎么说也是小辈，长辈训话你忍一忍就过去了，忍一时风平浪静，退一步海阔天空吗？别学你妈变成个泼妇，这话可不得了，直接激怒了我婆婆。可能是觉得在我这个儿媳妇面前面子有点挂不住，她又直接进了厨房抓了一个擀面杖出来，冲着她老头就要打。我赶紧拦下，示意她先不要动。我笑了笑，保持住了礼貌。爸，你这话说的不对，我们都是女人，你让我们忍，你知不知道忍一时卵巢囊肿，退一步乳腺增生啊？所以啊，为了我们的身体健康，该发泄就是要发泄出来的。你看啊，你是个男人，你没有卵巢，你的乳腺呢应该也没发达到可以增生那份上，所以这种事儿啊你就忍一忍。你说的忍一时风平浪静，退一步海阔天空，所以待会儿我妈拿大擀面杖削你的时候，你可一定要忍住，男子汉嘛，要说话算话。我说完了，示意我婆婆可以上了，谁知道她却愣在那儿，拿着擀面杖的手软软的垂在一边。老太太气得够呛，哆嗦着嘴唇翻来覆去的就是一句，真没有家教，我要让黑马和你离婚，我管他呢，还真以为我从小是吓大的，他让离婚就离婚啊，真当自己是慈禧太后了？再说了，如果黑马真因为这点事儿就和我离婚，那我真谢谢他。晚上我去厨房喝水的时候，婆婆轻手轻脚的也出来了。小鱼，明天请个假陪我去一趟医院吧。我疑惑，你怎么了？谁没事也不会想去医院玩玩？也没什么，就是想去做检查，这里长了个疙瘩。他摸着自己腋下，平日里泼辣惯了的人竟然也表现出了羞赧的一面。从他的手放上去的一刻，我心里就咯噔一下子。乳腺，好，我马上和领导请假。我的假倒是请得挺顺利，但是我们去医院的过程却一点都不顺利，因为黑马的爸爸不给钱。现在去一趟医院要多少钱啊？屁大点的毛病挺一挺就过去了，还真当自己多金贵呢？因为这个免不了又是一场嘴仗。最后眼看着我提前挂好的号要到时间了，我拉着婆婆就走，不跟他们废话了，看病要紧。到这时候我才知道，婆婆在这个家里一点经济地位都没有，不只是以前，即使到了现在，花多少钱花在哪里了也都要一笔一笔的记清楚。就连我登门时给我的那个红包，那也是和黑马爸爸结结实实的打了一架才要来的。
可气黑马那个当儿子的居然都没有一点思想觉悟，都这样了也不帮着他妈一点。想起来我就生气，索性直接打电话把黑马骂了一顿，他还有点莫名其妙。哼，活该。婆婆紧张的要命，坐立不安的问我，你说的那个忍一时什么囊肿增生的是真的吗？看得出来他这个病困扰他不是一天两天了，如果不是做昨天无意间说出来那句话，他还下不了决心去看。其实也不一定是下不了决心，而是他没钱。我只好安慰他，也不一定的，先不要担心，看看医生怎么说。其实我嘴上这么说，心里却同样紧张的揪在一起。腋下疙瘩让我不得不往一种可怕的病上联想，当初我大姨妈去世的样子我还历历在目，烂了那么大一个窟窿，血水混着脓往下流，我不敢再想了，可止不住的心里对婆婆怜惜。她并不是传说中那么可恶的泼妇，她不过就是一个被欺压到不得不发泄的苦命女人而已。即使她已经苦成了这个样子，她还是在我到来的时候尽力的把她能给的都给我。她就是那种经历了风雨，所以要给我撑起一把伞的人。看着她因为紧张害怕而不自觉地搅在一起的手，我也伸手轻轻地覆了上去。别怕，有我在呢，我陪着你。她落在我手上的视线渐渐地抬起，一双因为岁月冲刷而失去光泽的眸子里竟然染上了氤氲水汽。好在结果并没有我想象中那么坏，只不过是一个良性肿瘤，即使这样医生也建议手术切除。黑马知道后第一时间赶了过来，医生告诉她，婆婆长期处在郁闷压抑的环境下，心情的不愉快很有可能是导致肿瘤的直接原因。她沉默良久，这两年都不再抽烟的她一根接一根的抽，抽掉了一整包。我知道她心里的某种认知正在崩塌。婆婆说不做手术要回家，因为做手术要花钱。黑马爸爸和奶奶在知道这件事后反应出奇的一致，良性的吗？以后注意观察就行了。医院让做手术那就是为了挣钱，黑马终于怒了，爆发了，这是说的什么狗屁话，他不管你我管。事实就是在婆婆住院做手术的那段时间里，不要说她婆婆了，就是和她生活了大半辈子的那个男人连过来看她一眼都没有。疫情严重我们就不过去了，这是他们的原话。我和黑马轮流的在医院里照顾她，但是因为黑马带着毕业班，而我工作比较清闲，其实更多的时候是我在顶着。婆婆一改往日里锱铢必较的性格，变得沉默寡言起来，我怕她心里想不开，变着法的逗她开心。可是我和她并不太熟啊，满打满算认识也没有多久，所以总归有些尴尬。快出院的时候，她把我和黑马叫在一起，表情非常严肃，如果我和你爸离婚了，我能不能先去你们那里住一段时间？当她说出这句话的时候，我简直要欢呼起来，早该离了，忍了这么多年白白的折腾自己。可是这话不能由我说啊，他儿子在这儿呢。我以为黑马还会像以前一样在中间和稀泥，甚至我已经做好了他要是不支持离婚我就和他大干一架的准备。但是离吧，我支持，没有其他多余的话，黑马简单明了地表明了自己的态度。我也赶紧跟上，我们那里你想怎么住就怎么住，以后开开心心的比什么都重要。婆婆紧紧地闭了闭眼，在睁眼时便满是决绝，与过去的决绝。可是离婚并不是一件那么容易的事，公公不同意，老太太更是骂得厉害，什么养汉的老婆、偷人撩汉之类的话都出来了。我和婆婆也没惯着，各路本事都一块使出来，骂得他们母子一点还嘴的余地都没有。黑马更是直接收拾了我们的东西就走，好在我们的房子也装修完了，稍微的收拾一下就能住。自此婆婆正式的离开了那个欺压了她半生的家，和我们住在一起。我发现婆婆的情绪好了许多，但是整个人还是非常拘谨。我知道她考虑的是钱，我都快六十了，名声又那么差，哪有招工的会要我呀？我突然觉得有点不对劲，为啥这边的人都知道你不好相处呢？就算你以前总和人闹别扭，那也不至于传得满城都知道啊。前几年有人拍了视频传到网上去了，哎，我也没成想会弄这么厉害，差点害得黑马找不到对象，拍视频传到网上。我好像发现了生财之道，我把我的想法告诉婆婆，她还有点不相信。结果我们只试了一次，婆婆自带流量，当天视频就爆了。同城的王某音、某手的见过马大婶的多了，这回正主亲自出来，还是和儿媳妇一起教大伙怎么对人，如果这都不火那什么能火。很快的各种留言都出来了，马大婶这是要开班收徒啊，要把你的独门绝技发扬光大，还真有人敢嫁给他儿子，看这姑娘挺精神的，怎么脑子不大好使，快点多发一点，我等着学呢，每次和人吵架都发挥不好，爆了一个就有第二个。很快的广告就开始找上我们，当我们第一笔提现的时候，婆婆哭了，因为绑定的是她的银行卡，所以那些钱真真正正的冠上了马寻芳的大名，挣钱了也没有烦心事了，婆婆好像变了一个人一样，不发火了，不吵架了，连平时看到她就像看到瘟神一样的小商小贩也都能看到她的乐呵模样了。大家都很诧异，这个马大婶是中彩票了还是撞邪了？其实都不是，
是视频发的多了，婆婆火了。那些视频开始被一些老家的人看到，有一些实情也逐渐地呈现在大众面前。其实我们拍视频的素材很多都源自婆婆年轻的时候，她的婆婆对她的刁难，所以被人看到以后，难免的会在平台上把实情说出来。这样的话出现的多了，大家心里的天平自然就会有那么一点点的倾斜。再加上最近一段时间婆婆突然的变化，网上抨击她的声音渐渐地少了下去，取而代之的是理解，是安慰，是祝福。那种承受了多年的委屈，突然有人理解的感觉一下子喷涌而出。结果就是婆婆录了一段道歉视频，她对着镜头平静地讲述了她半生的故事，似乎说的是发生在另外一个毫不相干的人身上的事。故事讲完了，她又认认真真地给大家道歉，给每一个承受过她情绪垃圾的人道歉，却自始至终都没有提到过她的老公和婆婆一个字。婆婆和我们搬出来住有几个月了，公公都没有过问过一声。听说不是她不想接婆婆回去，而是老太太不让，她就憋着那一口气，想让婆婆熬不住自己回去，再心甘情愿地伺候他们俩，当他们的老妈子。可是几个月过去了，婆婆非但没有她设想中的落魄，也没有和我这个儿媳妇打到不可开交，反而在网络上成红人，每天或多或少的都有收入进账。到这个时候他们才知道慌了，可是早已经晚了。婆婆说，如果我刚搬出来的时候她就来接我，我还有可能和她回去，毕竟那时候我连自己都不知道接下来的路要怎么走。可是现在我太知道我想要什么了，还想让我回去给他们当牛做马，做他的春秋大梦去吧。更让人意外的是，自从婆婆火了以后，就有那么一帮黑粉到处给婆婆泼脏水，有黑粉自然就有红粉，在大家的自发努力下，居然发现婆婆的黑粉头子竟然就是黑马的小姑。而且当初让婆婆背上泼妇骂名的那几个视频也都是她发的，她和谁是一伙的那就不用说了。可笑她还在网络上蹦跶，到处造谣婆婆如何如何。可惜以前的婆婆确实泼辣的过分了，让人抓住很多把柄，可是现在她说的那些根本就是无中生有，就是诽谤。我和婆婆一合计，决定先不管她，想要使其灭亡必先让其膨胀。眼见着婆婆越来越红，粉丝越来越多，杀红了眼的小姑后来竟然不管不顾地带上了马大婶的 tag， 毫无疑问这使她的点击量、浏览量和转发量纷纷暴增。我们等的就是这一刻，时候到了自然就要收网了。然后小姑就收到了法院的传票，同一诽谤信息实际被点击浏览次数达到5000次以上，或者被转发次数达到500次以上的会构成诽谤罪。黑马小姑的所作所为已经足够定罪量刑，老太太知道以后也顾不上她腿脚不好年纪老迈，在她儿子的搀扶下，两个人跑到我家里兴师问罪，目的只有一个，让婆婆撤诉。撤诉可以，痛痛快快的离婚，财产均分，这是婆婆给出的条件，简单明了。老太太气得脸色发白，举着拐杖就要打，我伸手一把抓住，不想让你闺女坐牢就老实点，你那套牢固板现在不好使了。这次婆婆也没生气，说话也轻声细语的，没有了丝毫往日的泼辣。听说你那宝贝外孙子想考公务员是吧？那如果他有个犯了罪的嘛，你说他还能不能考呢？你说你那宝贝闺女要是知道你们为了钱不救他，他将来会不会怪你呢？这话虽轻飘飘的，却像当头一棒，打得老太太差点站不住。我赶紧把拐杖给他稳稳当当的放在地上，可不能让他讹上我，他这样的人保不齐就做得出来。回去好好的想想吧，我给你家当牛做马那么多年了，这点条件你们不亏，果然还是亲妈疼闺女。老太太母子回去没多久就同意离婚了，财产均分。可是那套大房子也是夫妻共同财产，婆婆明确表示不要房子，只要钱。老太太连棺材本都拿出来了，也凑不够那房子市价的一半，想让小姑家里出一点，可是人家说那是你儿子的家务事儿，和我有什么关系，没办法，法院可不等着他。他们就只好卖房子，好不容易钱到手了，离婚证到手了，婆婆撤诉了，黑马的爸爸和奶奶没有了房子，只好用手里仅有的钱买了一间小房子住着，又小又破。小姑呢，没了身上的案子，也不再假装她的柔弱，直接把责任全都推到了她老娘的身上。要不是当初你让我泼她的脏水，我也不至于惹官司，说到底都是你的错，幸亏你还有点良心，如果万一耽误了我儿子的前途，我这辈子都不会原谅你。即使这样，小姑对她也再没有了以前的亲近，没有了儿媳妇的伺候，也没了亲闺女探望，老太太的晚年生活过的那叫一个惨。儿子什么都不会干，被人伺候习惯了的大爷范儿。老太太又心疼儿子，又有一种女人就是要揍男人的老思想，没办法，只能她亲自动手。可怜她80多岁了，还要每天拄着拐杖颤颤巍巍地给自己的儿子洗衣做饭。她想让儿子再找一个老爸，其实就是想给他们两个再找一个免费的保姆老妈子。可是周围的人都知道他们那点事儿，谁会愿意掺和这趟浑水？这下可好，老太太自己做天做地了半辈子，到头来做的自己儿子妻离子散，做的自己晚景凄凉。婆婆真就拿着分到的钱自己出去买了一套房子，
从我们那里搬了出去，只是偶尔我们两个还会在一起拍视频。有一天我刚架好了机位，他就气冲冲地进来，进门就冲我喊，你今天是不是去商场了？有俩闲钱你就走，我看看你是不是去买那个镯子。我有点懵，没有啊，我没去啊，没去。我不信，有人都看到了。不行，你把手伸出来让我看看。纵然我和他相处的不错，甚至可以说相处愉快，但是这时候我也有点生气了。我说我没去就是没去，我这录着像呢，可他还是不依不饶，径直上来抓我的胳膊。你让我看看能死啊，有俩骚钱你就烧包。我挣扎，可是力气竟然没有他大。我是真的生气了，索性让他看，大不了我直接把这段视频发出去，让广大网友评评理。就算不发，我也得拿着这视频去找黑马好好的告一状。谁知道我这脑子还没转完，就感觉手腕上一凉，一个沉甸甸金灿灿的大金镯子已经挂到了我的手上。我吃惊地看着婆婆，她反倒笑了，早就看你喜欢，去看过好几次了吧。今天妈给你买了，不光有镯子，还有耳环、项链、戒指、手链，妈都给你买齐了。她打开手里的小包，一个一个地往外掏，这得多贵啊。我的嘴角已经有点下不来了，她有自己的思想，不听我的话。婆婆一边往我身上戴各种金器，一边念叨，我今年60，就当我再活20年吧，这20年自在快乐的日子都是你帮我争取来的。说着她拿出手机开始按计算器，这点东西花了5万块钱，平摊到20年，那一年就是2500，一天就是不到7块钱，不到7块钱就可以买我一天的开心，你说贵吗？贵吗？确实好像不贵。哎，不对，他的快乐难道都要归功于我吗？好像也不应该。哎，说到底还是我婆婆这人不错，其实我也不错，大家都不错，这日子才能过得不错。对呀，过日子不就是这样吗？一定就是这样，你们说对吗？全文完，感谢观看。